好，大家下午好啊，那我们就直接开始今天下午的学员课程啊。今天市场反弹了，这个反弹呢是在预期内的，从北向资金今天的态度还可以，对吧？当然也没有，就是实际上下午整体的走势，北向资金是有点流出的，但幅度不是很大，对吧？收盘的时候还是最终是净流。开盘指数虽然是涨了1.68%嘛。对吧？就看似很强嘛，上半指数很强，但有一个不太好的地方就是成交量啊，就大家可以看一下，今天创业板的成交量相比较昨天来讲没有明显的放大啊，就是2000多亿对2000多亿啊，大家看一下，然后比这根阴线的成交量来的小，整体呢应该这么说吧，就整体算是平量，然后呢相比较其他的指数。略微强一点，那创业板的强呢，主要强在宁德时代啊、亿维锂能啊这类的品种上，大家可以看一下。可能有点慢啊。因为今天宁德时代是涨得比较多，对吧？主要就是赛道股所引领。以上大家可以看，他们已经把所有的指数给贡献了，对吧？那赛道股的反弹，原则上来讲，今天这个成交量还是不太够的啊，就是略有欠缺的，所以现在也很难说指数在这个位置上，就已经短期调整结束了，然后要往上攻。那么稍微有一点好的地方，就是比较好的地方，就是大家可以看在这一轮的行情当中，对吧？就指数而言啊，没有出现过三连阴。啊，就是都是两根阴线，两根阴线就搞定了，对吧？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最弱的指数，就目前没有创新高的指数，就目前没有创新高的指数，最大的问题就是你看它调整的时候是1、2、3、1、2、3，都是三根阴线，所以这就是问题。那之前跟大家讲过，指数也好，个股也好，你手里个股也好，如果它在一轮上涨当中，最多只出现过两根阴线，那基本上上涨趋势是会保持的，啊，一旦出现了三根阴线以后，那么实际上就是有点像它已经开始，从趋势上转弱了，就后面要特别的小心。那我们再说回这个创业板指数啊，对吧？创业板指数现在你看，基本上都是两根阳线就收掉了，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上证指数啊，上证指数。目前就是今天来讲也是，相比较之前就两根阴线，有根阳线，那么在这里画了一根线嘛，这根线的位置就是3373点的位置，就是这个昨天这根阴线的二分之一的位置，今天是什么？盘中冲了一下，最高到3375点，然后尾盘没有收回来，它最关键的是什么呢？成交量萎缩的比较厉害，只有4300亿，昨天有4800亿，对吧？就是。这两天下跌的量要远远大于今天反弹的量，而我们看啊，在这个应该说在这个区间嘛，就是相对来说就是一个短期的头部区间里面，所有的阴线，这里的阴线啊都是放量的，就下跌的很明显的阴线都放量的，而反弹的阳线，对吧？包括这根阳线的反弹，对吧？反弹的阳线，包括今天的反弹，都是缩量的，所以这个是一个不太好的现象。那么，今天因为又没有，应该从指数的层面上，今天是没有去站上3373点的二分之一的位置，所以现在来讲，你要说调整结束了，我觉得还为时过早。底下这个缺口依然有吸引力。我个人反正就是透过今天这个市场的走势啊，我个人的感觉是调整没有结束啊，然后整个调整会延续到下周。明天可能又是一个，明天吧，反正就是明天的压力还是在今天的这个3373点这个位置，对吧？所以明天不能够放量，就是所谓的放量，就明天的成交量要比今天大，也就是明天不能补量，那基本上就不进则退，要往下。而明天，可能不一定说跌很多，对吧？至少
如果往下的话，它要对这个下影线的位置再做考确认，或者对这个缺口的位置要有一个回踩。我比较担心的是下周一啊，就下周的时候，可能指数要去撑一下，要考验3000点的支撑啊，考验3000点的支撑。那么3000点下方的支啊，3300点讲错了，要考验3300点的支撑。那3300点的这个地方的支撑实际上就在3300点以下，3290点啊。如果真的调到那个位置了，那我觉得到短期是差不多了啊，短期差不多了，就后面又能向上，然后后面能向上。那么调整嘛，觉得从结构上来讲，应该是一个5天的调整比较合适啊。那么前天第一天，昨天第二天，今天是第三天，对吧？第二天是一个落反，然后后面还有2天啊。那如果能走成这个样子，我觉得相对会好一点，那会好一点。也就是说，至少短期的压力不是那么大，就是指数往下调了，对吧？那为后面的再次上涨创造条件。我在这里说一下，就是不管怎么样，就是后面肯定还有一笔上涨。那么后面那笔上涨最关键的第一个，我们要看市场的成交量，对吧？而的成交量实际上就决定了整个的流动性嘛。因为在昨天市场比较担心的就是央行会不会在货币政策上有什么变动，因为连续2天的逆回购的金额都是非常的小，也就是有30亿，对吧？那么再加上整个7月份美联储的通胀还是很厉害，所以美联储这个加息的应该步伐还将延续，甚至于7月份大家都知道继续加息75个基点的概率还是蛮大的。那么今年来讲，其实不管是外部还是内部的环境，是以往大家都没有看见过，就比较复杂。我们回顾一下，就是回顾一下2008年，当时可能很多人没有做股票，2008年的时候我是经历了一下，当时也是这种情况，就是油价从高位下跌。我有个朋友当时是做化工的，到什么程度呢？就跟大家讲讲，可能就是当时大家都没有这个体会。当时是油价从高位下跌，然后呢美元指数不断上涨，就也是创新高。那现在大家也看到美元指数也继续的上涨，油价也在这2天出现了比较大的下跌，对吧？当时也是这种情况。然后随这个情况发生以后，大家都觉得发生完了以后呢，美元指数上涨嘛，当时也是这个就是属于这种叫做商品在极度疯狂以后的这个转折，对吧？美元指数有这个上涨来抑制啊，美元指数也是上涨，然后当时的大环境也是通胀比较厉害，对吧？然后随之而来的是什么？就是发生了后面出来的就是金融危机，对吧？那么这个是08年，当时的时候我记得我朋友反正那个他们做化工的，东西还因为都进口料嘛，东西还在海上漂，比如说20000吨，当时进价是20000吨，东西还在海上漂的时候，这个价格已经落到13000-12000了，所以也就是明亏了，对吧？那么以前很多就是早先的时候，很多中国的厂商是不太懂的啊，就是大宗商品波动很大，然后他们不懂得锁仓啊，不是不懂得锁单，就什么意思呢？就是完全是搏行情，行情来了可能也赚一笔，然后又亏一笔。所谓的锁单就是我不管这个是什么价格，我给你签个长期的单子，就是长期的协定，就像现在原油的价格，对吧？啊，或者说我们跟这个俄罗斯进口的一些这个原油啊，基本上是长单，就不管涨跌，我都是这个不管国际原油价格怎么波动，我反正就是比如说70美金就是70美金，对吧？那我就问你拿。那当时也是这种情况，就是等到货到手上其实已经砍掉一半了，对吧？就是明亏了，他们就没有去跟底下的厂商，对吧？就这个原料厂商，这个其实就是化工厂嘛，一些石化厂嘛，对吧？电缆厂他没有签这种单长单，甚至于什么程度可能你们都不，就是因为你们不是在这个行业里面的，大家都不懂，对吧？不知道。你知道进海关报关的时候，海关你进口商品不是要报关吗？
那海关报关算到20000块钱一吨给你收的税，其实那个时候的价格已经跌到12000了，所以你是两笔亏损，在这个我们说税收上你已经亏了，你按照20000来计单的，然后你的卖价是12000，所以这个是当时很惨嘛，就是08年的时候有很多很多的企业也是很惨。那今年跟08年有点不太一样，甚至我觉得更复杂，对吧？我就把这个跟大家说一下。08年呢是美元涨，原油跌完以后就是出现了金融危机。那么今年呢，大家担心的是因为通胀而引起的这个经济衰退，对吧？不是金融危机，而是经济衰退。那经济衰退呢，我觉得还不至于导致说这个美股会像08年这种崩盘，我觉得不会啊，我觉得不会。大家反正就是讲的很多，外面就唱空美股的很多。还有一个呢，美国作为全球第一大经济体，你要说它马上衰退，或者说就这个经济直接进入衰退期，我觉得也很难啊，也很难。美联储那帮人不是傻子，对吧？他们资本市场上混了那么多年啊，肯定是有一些办法的啊。也就是说，他们转移风险的能力远远比我们想象的要强啊。那么这个呢，就是只能说各国还后面，就是全球其他国家都得依据美联储加息的步伐来不断调整我们自身的这个货币政策，对吧？包括中国也是。那从最近的这个情况来讲，我觉得货币政策后面只要没有利率的上台，就是你的利率不能上台，利率上台的话，那对股市肯定是有影响。那利率上台就意味着流动性会收紧。那现在单看逆回购的数量减少，还不能判断说收紧。那至少我觉得是一个，最多是一个态度吧。这个态度可能来自于什么呢？就是六月份的国内的经济数据 PMI 的这个数据啊，相对来说是比较好的。那么也就意味着说，管理层觉得没必要再连续的大额放水，对吧？或者说，整个的宽松不要导致说，就是应该这么说吧，就是灵活的宽松政策，对吧？所谓的灵活就是多了拿一点回去，少了放一点出来。那么这个呢，可能只能说短期会有一些影响。那从今天的市场情况来看，很明显成交量有所萎缩了，这个是最不好的，对吧？所以我们说后面就是看一步。那从指数的层面上来讲呢，就是这边调完了以后，就这里调一下啊，就是比如说周线，我举个例子啊，对吧？周线昨天达到五周均线了，那正常来讲破一下是最好，就这是周线嘛，比如说本周就这样，到下周再破一下然后再起来，那是比较好的，对吧？那么一般来讲是这样的，就是周线上不要出现这种叫阴包阳。那你看这是周线，你看一般周线上出现了阴包阳，基本上就讨厌了啊，就基本上就讨厌了。所以现在来讲我们还没看到这种周线的明显的阴包阳，对吧？还是在这个范围里面。那么包括下周也是，如果踩下去弹上来就行了，那就没事。所以明天周五可能是一个震荡，我觉得更大概率是一个震荡，不会直接下去，到周一或者说下周一二的时候要特别小心啊。因为明天如果再不放量，就是震荡不放量，因为明天为什么我说明天是周五嘛，直接下的概率相对小一点，因为板块个股可能还要轮，再加上呢，大家一般在周五的时候可能会等待一些周末有些消息啊，或者说有些这个博弈这种就是政策的层面的东西比较多一点，对吧？所以相对来说会好一点。那么再从周线的角度上来讲呢，周线这一波的上涨大家可以看啊，这一波的上涨就是整个趋势还行啊，所以周线上至少还会有一次所谓的这个缩头吧，觉得就是再往上确认一下这个顶部嘛，再确认一下这个顶部啊。那么如果说是后面这个高点，我觉得3424这个高点比较大概率的会是一个次高点啊，一个次高点，后面应该还有个高点啊，正常来讲还有个高点，只要货币政策没有什么变化应该还有个高点。所以从日线上来讲另外一个高点就是要过年线，对吧？就过了年线，上方年线如果被突破以后，我们再来看整体的量价关系，如果成交量依然维持只有在10000亿左右的话，那我觉得是供不上去的啊，供不上去的，好吧？这个是从
指数层面上来讲，就是指数现在来讲，短期我觉得风险不大，就回踩的风险也不是很大啊，回踩的风险也不是很大，因为月线层面大家可以看一下，月线层面正好打到什么呢？我画一下啊，其实正好是打到这个就是当时啊，就这个地方，基本就是打到这个地方。这个是什么情况呢？就是给大家说一下，这个是什么？就是当时的时候不是这个地方一根阴线下来嘛？因为阴线下来，它不是有根阳线的反抽嘛，对吧？就是这根阳线反抽的位置，那就是个底边的位置预阻，对吧？然后再往下跌的，所以什么时候把这根阳线收掉了？这根阳线收掉了以后，就是进入到阴线的这个二分之一的位置，对吧？就是这个地方，就是我们讲的3500点嘛，对吧？什么时候这个地方第一次就是反弹上去预阻，很正常的，就是一个类似于像有点像颈线位置，很正常的。那么颈线位置再夯实一下，然后再向上突破，就再往上攻，突破这个压力线了。那才会有真正的向的这个二分之一的位置，就3500点的位置去攻击啊。所以短期来讲，我觉得从月线看问题不是太大啊，应该好，后面至少还有一波吧。然后我们看后面那一波的时候，就是看指数在后面这一波上来的时候，第一个会不会就像想走更远嘛？想走更远的话，第一个就是看板块到底是进攻型的板块还是防守型的板块。对吧？如果说有进攻型的板块带，那指数我觉得还能玩，就是指数的高度可能不仅仅是3500。如果是防守型的板块，那有可能变成双头，所以后面就是要看板块怎么来切了啊，这个是比较重要的啊。那正常来讲，进入到7月中下旬，我们之前讲过了，对吧？如果指数在这个位置停留的是防守型板块往上冲，那进入到7月中下旬以后，很有可能这个地方就要出现转折了，反过来呢就去继续震荡向上，就是有这个主线板块。那我说一下什么是主线板块。主线板块实际上就是带有进攻性的，比如说新能源板块。那新能源板块在这一波大家可以看到，到最后指数往上攻的时候他们出力了，对吧？包括今天也是新能源赛道这个主打的这个反弹。但缺点就是今天因为成交量不够，所以你说这有10000多亿的成交量，然后新能源这个光伏啊、储能啊、新能源车啊就全部大涨，对吧？全部大涨以后，那其他地方就失血失得很厉害啊，就是因为资金的跷跷板效应。那我后面要说的其实就是接下来整个的这个市场如果进入到这个拉锯战以后，能够有新的主线。那新的主线是什么？就夯实一下再往上。那比如说就是赛道，无非就赛道里面的，比如说这个资金的啊，这个赛道里面的这个叫做本身的分支切换，比如说汽车这块，对吧？这个整车这块退，然后呢，这个叫汽车电子，汽车智能化这块上，那这个也很厉害，因为他们上了以后呢，能够带软硬件，还有能带什么，就是人工智能，那么叠加比如说智能机械这个板块也能跟着，就是跟这个制造业嘛，其实汽车这块也有这个制造业，对吧？服务机器人这些就是我们讲的智能化的这个转型，那这个主线就够了，对吧？就这个板块它的第一个弹性可以，第二个它的容纳量够，就至少是1000亿级别的资金是容得下的，那么这个就我们称之为叫进攻型的板块，这个进攻型的板块它是能带指数往上攻的。反过来没有看不到进攻性的板块，比如说成交量萎缩，然后呢这个新能源赛道退潮，取而代之的是什么？基建稳增长加消费。那基建稳增长加消费是带不动指数的。好，我先说一下，就指数它肯定是带不动往上，像这种斜率往上攻是不行的，那它可能变成一个震荡或者是偏震荡回落，那个时候你就知道了，也就是说指数行情可能在这个位置就差不多这波反弹就结束了。然后后面呢实际上就是防守牌了，就大家都在打防守牌，防守牌就是消费，然后
这个基建稳增长是为了下半年的数据 5.5 对吧，那一般进入到八九月份的时候是白酒的旺季啊，白酒的旺季，然后呢九月份左右呢也会是消费的一个旺季，所以到时候我们要看到底是这个什么样的资金来主导整个市场，因为下半年我说了总会有主线的嘛，对吧，无非就是这个主线是谁来主导，进攻型的还是防守型的主线，这个进攻型的就指数有盼头，防守型的就指数你不要有什么期待啊。然后我再强化一下，就是之前跟大家讲过的年线的情况，因为过去的历史经验告诉我们年线是没有四连阳的，对吧，一般三根年线阳线是极致了，那如果今年年线想要收阳的话，那你的指数要超过3000，就是差不多你要这个超过这个嘛，就是去年的收盘价嘛，3639点，对吧，也就是说至少3650点吧，那么3650点就这个跟现在来比还要涨300点，对吧，那么现在不是有人看3700、3800，那就是看3700、3800，那你就是要四连阳嘛，年线四连阳，这个不是说这个概率没有，如果有这个概率，那明年还要调下去，对吧，因为明年的压力会更大，如果从慢牛的角度上来讲，比如说现在就是慢牛嘛，从2018年开始就是慢牛，那慢牛实际上就是从指数层面上来讲，大家可以看第一年涨了 22%， 第二年涨了 13%， 第三年涨了 4%， 对吧，那今年呢，今年正常来讲就是它的阳线是一根比一根弱的，大家看到没有，就一根比一根弱的，那么有点像，那今年正常来讲你应该是小幅调一调，调整一下，那明年才能又重新上，对吧，这个才是慢牛的节奏，你不能说这个慢牛就是每一年都得涨，所以今年我觉得指数层面上如果说一波流的冲到我所谓的一波流的冲，我们看一下日线啊，就是这个这种都是当中的小的调整，然后往上慢慢涨慢慢涨慢慢涨，对吧，那涨到九月份我觉得也差不多了，那后面九月份以后的行情那就是可能要往下调了，对吧，最终我觉得从年线的角度上来讲，比如说上证指数今年能收在3400点左右是比较理想的，因为正好是小幅跌一下，因为说就是去年是3600多点，那今年收在3400多点，那其实跌幅也很小，并不是很大，对吧，那么这样的话呢，为明年的行情可能能够打下一个比较好的基础，所以在这个地方我觉得大家对指数可能不能盲目的乐观，还有一个呢，现在外部的环境也不是很清楚，我刚刚讲了这个，如果确实是外部的通胀非常的厉害，对吧，而导致说美联储加息的脚步这个比我们预期的可能还要快，然后中美利率的倒挂，这肯定会引起美股有震荡的，或者说美股还有这个回落的可能性，再加上整个大宗商品，对吧，因为在我们之前跟大家讲过，在美联储加息的后半程一般大宗商品都要调整的，对吧，如果大宗商品调整的话，那对我们国内的有一些，因为这样说吧，就是比如说基础金属吧，就是我们说的基础金属的定价权是在海外，就不在国内的铝啊铜啊这些在海外，那这个小金属就是跟新能源相关的一些小金属，可能虽然定价权也不完全在国内，但是需求端是我们国内说了算，对吧，所以这一块可能跟新能源赛道相关的更多的还是看供需关系啊，然后基础金属这一块包括还有黑色系的主要是海外定价，对吧，那如果原油调跌了，这个大宗商品跌了，那短期跟对市场肯定是有冲击的，然后中期对市场肯定是利好，为什么呢，因为上游的成本端下来了，那有助于我们国内这个制造业的快速的复苏，因为你的这个成本降低了嘛，比如说化工的成本降低了，对吧，燃油的成本降低了啊，这些东西铜啊铝啊就是跟制造业有关系的，对吧，那比如说你新能源车也得用铝啊，对吧，那这种成本降低了，那肯定这个企业的利润就会增加，所以这个是肯定是好事情，但问题是什么呢，它需要有一段时间的催化，也就是说没那么快，那因为最后的这个财报季反映在大部分的时候可能会反映在明年的一季报以后，对吧，最快可能也得要年报这个地方才能显现出来，那年报显现出来的时候往往都已经是明年的这个就是春节后了，所以
明年的这个一季报年报的时候，可能是一个反而是一个好的比较好的一个时间点，可能受比如说大宗商品回落的影响，那国内的这些制造业的成本端就下来了，对吧？有利于他们的业绩出现比较好的这个扭转啊，所以这也对国内的经济复苏有很好的这个一个基础。但现在就站在现在这个时间点上来讲，为什么我说今年下半年国内的经济压力还是很大呢？因为疫情反反复复，大家也看到了，对吧？实际上很多地方就是不正常，就是很多的经济活动恢复不正常。那恢复不正常的话呢，光靠比如说今年下半年整体的出口现在不好说，因为欧美的需求开始下降，对吧？就是这个经济的这个因为受通胀的影响，可能大家的这个需求端下降了，特别是看到台积电砍单嘛，主要砍的就是消费端的嘛，消费电子端的，所以今年不管是国内还是国外的消费电子这块其实都不好，对吧？就国内最旺的地方就是汽车这块相对比较旺，然后如果出口端本身压力比较大，然后我们也看了那个叫什么降关税，对吧？才300多亿，所以300多亿对于几千亿的这个本身的关税来讲，并不是1/10吧，对吧？有点像杯水车薪，好像不是效果很好。那如果接下来不是全面降关税的话，然后这个出口数据下半年开始下滑的话呢，压力就会传导到整个的国内的消费端，对吧？包括基建端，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很多包括现在大的资金分歧也比较大，一部分人认为新能源赛道景气度依然非常好，应该是继续的这个持有啊。另外一派呢，就是担心海外的需求下降，对吧？然后美联储加息的步伐加快，而这个导致说全球经济包括国内的经济复苏缓慢，全球经济有可能倒退。那么那个时候可能国内这边要为了完成 5.5 嘛，它肯定要基建稳增长加码，然后消费要加码。所以这两块现在就是意见非常不统一，你说哪一方一定胜我也不知道，对吧？这个就得，因为我说了今年是这个大家都没碰到过的，就历史上没有出现过这种这么复杂的局面。就是什么意思呢？就历史上从来没出现过，第一个现在世界第一大经济体美国跟第二大经济体中国，它的货币政策是不同步的，然后呢整个的美林时钟也不同步，就是我们讲的经济的周期也不同步，对吧？再加上什么呢？战争、瘟疫，所谓的瘟疫就是这个新冠疫情嘛，对吧？通胀，这三样东西全部集在一年，就全部集齐在这一年，所以你说复不复杂？非常的复杂，对吧？所以这个事情其实大家都没看到过，那么也就整个市场就会变得什么，只要有点风吹草动就不行。比如说昨天这个老美又开始搞事情了，对吧？这个禁止阿斯麦尔向中国企业出售光刻机，结果今天早上一开盘芯片888又一顿砸，对吧？所以就是这种情况。然后昨天最明显的是原油煤炭大跌，对吧？就是原油本身原油期货大跌，然后导致这个黑色系的这个商品大跌，结果呢全部传导一遍，煤炭跌幅居前，原油也跌，然后呢所有的资源品上游的不管是有机硅啊、磷化工啊什么都无脑跌一遍，那今天慢慢再修。所以就是情绪，就是一件事情出来以后大家情绪会特别的波动大，对吧？生怕就是说跑慢了，而且这个位置又很尴尬，现在这个位置就是这个位置是可上可下的，很尴尬，对吧？上呢最好又有点政策的预期催化，海外呢没有什么特别动荡的事情，那么就还能够上。那如果下呢也很容易，对吧？一个就是我们说万一货币政策有所变化，然后美联储加息的步伐这个依然这个很快，所以这些都是导致市场在这个位置上，第一个分歧加大，第二个波动加大，所以这确实难做。就站在这个时间点上确实难做，除非那些叫做你绝对偏长线的，你觉得我是没什么问题的，就是我们之前讲的比较医药类的一些东西还在底下，不是没涨多少的，或者涨幅也不大的，我就是长逻辑，我跟你看两年的，那没事，对吧？如果像金融业赛道的上游这些东西本身已经涨到高位了，
对吧？你说磷、有机硅这些东西在高位的，还有一些个股也在高位的，对吧？所以它就容易产生波动。我给大家看一下啊，嗯，比如说我们个股，个股大家看一下总金额，今天排名前十的，就前十名的，全部来自于新能源赛道。那么好，现在不排名这前十名吗？对吧？都是来自于新能源赛道。好了，现在问题来了，就等于说，大部分的钱嘛，都在这里面嘛，就是你新能源赛道能排在前十名嘛，就涨幅前十名全部你们包掉的。那么也就是说，第一个成交是就市场本身要有流动性来支撑他们，这是一个。第二个，整个新能源赛道不能有什么这个我们说不利的消息，如果有不利的消息，那马上就撕给你看，因为为什么？他们的体量最大，对吧？而且他们带指数，你像宁德时代啊这些东西，如果有什么风吹草动，砰一根大阴线下来又完了，对吧？所以这些东西包括长安汽车，长安汽车虽然今天涨了八点几，但是依然没有消化掉这天160几亿的这个陶老板，对吧？他还是这里。之前我讲过说这个长安汽车要在这里先做个平台才能谋求往上，那现在也是一样。但当然问题来了，长安汽车到底能冲多远呢？是借着今天整个新能源汽车的反弹往上走的，还是说它要能够再突破新高呢？谁也不好说，因为毕竟这里的套牢盘需要时间来消化的，对吧？所以这些东西你看基本都是这类的，对吧？比亚迪，所以比亚迪即使后面就是比亚迪我认为还能走的，肯定是还能走，那即使后面走它在这个地方就是在七八月份的时候是走不出很流畅的，肯定是涨涨跳跳涨涨跳跳，对吧？就这种情况。那么还有就是电池锂矿这些东西，对吧？本身位置都很高，并不便宜，估值不便宜，位置又很高，那么完全要靠需求端来支撑。也就是说需求端如果渗透率变缓，对吧？就我们讲的新能源车的销量比如说增速变缓，渗透率变缓的话，那对上游这些就麻烦了，对吧？上游中游都有可能有问题，就锂电池啊锂矿啊这些东西都会有问题。所以现在来讲呢，就是大家也是说有的我就拿着再看，对吧？随时随地注意这些消息层面上的变化，如果没有的也不敢进。为什么？毕竟在高位，对吧？现在这个位置你说你让你进你怎么进？比如说我举个例子，让你买赣锋锂业，你敢买吗？也没法买，对吧？你也不知道这个位置上进了以后我到底怎么样。这个可能从锂电池的角度上来实际上还好一点，对吧？那有的就是上游的东西，锂矿的东西，比如说这个吧，就硅料的，比如说这个叫什么通威股份，对吧？历史新高了，这个位置你怎么买？你也买不下去。所有的利好都是名牌，对吧？接到大单，业绩很好，那都反映了。那如果接到大单业绩很好，肯定是反映在股价上，谁又不傻了？那后面有没有更好？如果没有更好，那就要不就在这里震荡，要不就下去，对吧？所以这个位置你说投资的话很难啊，很难。那就是大家反正就学会看嘛，反正前十名到底是什么东西，那你就知道是哪一类的资金主导。现在其实还是新能源赛道的资金在主导，但既然是新能源赛道资金主导，它就新能源整个赛道不能够有风吹草动，有风吹草动或者说货币政策的变动，加上海外市场的，比如说有这种比较大的回撤，对吧？因为海外市场的回撤可能也是跟流动性有关系嘛，对吧？如果美联储继续加息的话，那海外市场这个流动性最强的就是我们讲的这个美国的那些大型科技股，包括中概股，对吧？然后我们这边现在流动性最强的，它会传导嘛，就是流动性传流动性，那我们这边传导流动性最强的是什么？就新能源赛道。所以大家都是在边这个打边看啊，有这种情绪在里面。所以昨天可能赛道的表现不怎么样，对吧？就用上游的主导，那今天就会好一点。所以我昨天说今天如果市场要反弹，肯定赛道是不会缺席的，应该赛道就早上也说嘛，就是风光储嘛，结果就这批东西涨得最好，对吧？储能啊无人驾驶啊我们都说了，无人驾驶实际上属于后端了，
无人驾驶就属于新能源汽车智能端，所以你说我要压，我肯定压智能端这一块，对吧？然后新能源车，车我们就不说了，车因为今天中通复牌，对吧？今天中通复牌跌停打开往上攻，那就本身代表着今天车肯定没什么问题，车肯定要反弹的，对吧？最后它还没有，虽然没封住嘛，实际上很简单，这个是资金，这个肯定要救的嘛。因为它前面跌停嘛，那怎么救呢？因为你地天板的话，容易吸引资金进去嘛。因为越早资金进去，那明天哪怕是只要不是一字板跌停，出来都有赚，对吧？就底下只要低吸的出来都有赚啊，所以它肯定要打造这个效应。这个接下来还有就是储能，对吧？储能，你看阳光电源也这个叫补涨了，今天拉了个涨停板。阳光电源在这一轮里面它是落后的，可能我觉得还是业绩的原因，其他类似什么？固德威啊，这些都创新高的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对吧？就反弹的新高了。这个什么鹏辉能源，对吧？然后这个也是历史新高的吧，排能啊，历史新高啊，对吧？所以涨到现在连储能我都觉得高了，对吧？所以新能源赛道这块后面只能说要不就等等吧，也许电池吧，可能后面还有点机会，就 H 解体电池，它反正也是一浪浪炒的，像景浪这里你看也是一样的，对吧？连续上涨啊，今天也是历史新高，景浪这个地方拉过20%涨停板了，然后起了一波啊，这些都是做这个逆变器的嘛，对吧？逆变器出口啊这些的，所以你说站在现在这个位置，就是有点像给我的感觉啊，有点像机构资金把预期打得很满，想赶时间。其实所谓的预期很满是什么？就是大家都知道，今年欧洲地区、北美地区对新能源的这个，比如说太阳能、光伏啊、风电啊这些需求是很迫切的，因为能源危机的问题，对吧？所以呢，那需求很迫切，大家都在就是把预期打得很满，说可能他们对价格上不是很敏感，会有多大的这个出口，所以造成了这一波的上涨。还有一个呢，就今年整个上半年国内的这个风电的装机只完成了30%都不到。那下半年要完成60%几，所以国内这块的这个下半年可能进度也会加快，那么这也导致了说这一轮光伏这个储能反弹的幅度非常的大，对吧？其实这些都是，就是这些都是已经知道的，那么既然这些知道的，它肯定会反映在股价上面，那后面还有什么更大的增量不知道，如果没有更大的增量，而当市场流动性出现收缩的时候，那这批股票也一样会出现调整，所以现在来讲，这个位置我觉得确实很难办，对吧？虽然我说赛道很景气，但预期一样是打得非常的慢，然后给我的感觉就是机构资金在这个位置上，就是用最快的速度，就是让他们重返巅峰嘛，对吧？就是把所有的预期打满往上攻，对吧？最近还有，反正圈内都在讲嘛，说公募在减嘛，公募在减仓这个新能源赛道，包括新能源车啊、光伏这些这个基金的仓位，然后还这个最近那个叫宁德时代的融券数量剧增啊，反正增加到了340亿，就融券嘛，就是你可以融券的意思就是可以做空嘛，对吧？所以这块反正就是。新能源赛道就是看流动性啊，因为有流动性它至少能支撑它在高位震荡，如果没有流动性那就比较麻烦啊，反正我们也是走一步看一步啊，这个是从板块的情况上来跟大家说一下。那今天是新能源汽车啊、光伏储能啊这些，反正就是包括一些上游的资源，对吧？就是锂电池啊、锂矿啊这些东西，这个反弹的比较多，然后还有猪肉。那猪肉嘛，实际上很简单，就是开车的惯性嘛，咱们前面涨了以后回调，它很有反弹的，对吧？那但板块之间的分化也非常的大，对吧？昨天的半导体，今天是涨了国防军工，因为昨天我就不知道哪个会表现出来，反正我大概知道说是这个，国防军工跟这个半导体总要有一家表现，对吧？昨天是半导体表现，今天就是航天航空表现，对吧？那么航天航空就是军工板块，反正每年的7月份都会有不错的这个交易性机会，那今年也是一样，但过了7月份就不好说啊，过了7月份就不好说。然后那个今天的巨轮嘛，这个一度上演天地板，对吧？那就是把这个智能
装备这块给压下去了。智能装备呢，昨天是高潮，那今天压下去很正常，因为今天是什么，就是这个汽车上位了嘛，汽车人回来了嘛，就是因为中通回来以后啊，就中通这个跌停板被撬开以后往上攻，那肯定对整个的新能源车是一个正向的反馈嘛。那么到了明天，反正大家就是看吧。啊，如果一般是这样，就是二次复牌以后，像中通这种肯定是走不远的啊，所以大家对汽车板块也不要给予什么更好的期望。我觉得后面汽车板块就是看智能端，智能端因为渗透率足够的话，比如说有30%左右的渗透率，那智能端肯定会在下半年有这个很好的这个投资机会，或者说是智能端的这些公司它的这个盈利拐点就出现了，对吧？所以这块就是我更看好的，就是下半年是新能源汽车的这个智能端。然后从成交量的程度上来讲，今天是10000出头一点，10500亿的成交量是不能够支撑赛道股能够持续的上涨的，所以除非明天放量。那明天有人说那量放了多少，明天要放到12000亿，放不到12000亿，其明天赛道股就没有持续性，对吧？明天放不到12000亿，赛道股是100%要分化的。单看今天这种情况，我都觉得是分化。因为什么？今天有点像这个整个赛道股就是太急了，好像给人感觉去，哎呦，因为反，所以你看反好不容易反弹了，我们就要赶紧，对吧？赶紧往上拉一把，就赶紧拉一把，给人的感觉是就这种情况。那如果是这种情况的话呢？往往预示着反而他们走不远，对吧？就是有点像急后拉后的，非要往上攻，那可能这种感觉就不是很好。那再加上今天等于说涨幅榜上嘛，排前列的基本上都是这种新能源赛道的股票啊，都是这一类的股票。那也有点像，就应该这么说吧，今天新能源赛道的品种给我的感觉像昨天的智能制造，就是像昨天的智能机械啊，非常像。那明天就很难说了，所以明天100%分化。那当然今天还有一个比较好的现象，就是新老的题材交接还是比较好的，就实际上昨天就还行啊，比如说那个这个攀钢钒钛，对吧？就是钛电池啊，这个想出来就钒电池啊，钒电池。然后这个昨天是就是它的一个临界点嘛，50超过50亿的这个涨停嘛，对吧？一般超过50亿的涨停，那么今天就是要看承接啊，承接好的话那就没问题。那早上你看它就承接的很好，啊，低开以后你马上就上去了，那就等于说又有一个50家的品种，就是50亿上涨的这个叫中军嘛，就零。那这是新周期，那新周期里还有一个跟电力有关系的，对吧？就是那个叫干能。对吧？就干能股份嘛，啊，也是很快就上板了，对吧？然后换手板，那么这个就是净周期里面2、4、6、8个板，对吧？所以，等于新老这块接力还是非常的完美的啊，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就整个的接力，我觉得做的还是比较好的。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嘛，比如说2204的大连重工啊，最后也上板了，对吧？也上板了。那么也就是说，新周期跟老周期的交换啊，包括今天老周期，反正老周期我觉得就结束了嘛，虽然就是也拉有点拉了一个板，对吧？然后还有一些像宝兴这种也是的，连续跌了以后它就这个也能够上板。所以今天来讲整体就是因为就是大家在想连中通客车都能够往上走，对吧？就没有出现亏钱效应，那么当然新周期的东西它肯定很大高度了啊，这个我就觉得其实就是今天很大程度上就是中通客车把高标的情绪给带上来了。那高标的情绪今天有点像也是一个比较极致，所以明天是有可能分化。明天有分化，那到了周一会不会形成一个高标的冰点？我觉得是有这个概率的啊，有这个概率。那高标现在来看就两个嘛，一个是攀钢钒钛，一个就是这个干能股份，对吧？就是这两个是一个高标，这两个我觉得明天可能要分化一下，明天可能会有一个掉队。如果选掉队的呢，有可能这个攀钢钒钛掉队的概率更大一点，对吧？那如果有一个掉队，那到周一的时候有可能高标的品种又会有一次补跌，就是有时情绪的这个
补跌，那到时候很有可能就是带着指数一起回。所以我说指数这里也没有调好，对吧？就今天是肯定没什么问题，因为昨天我说这个只要这个攀钢反弹能够顶上来的话，那对整个高标都是一个情绪的正面影响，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对吧？就是我昨天已经写了啊。那么就是大家可以看一下吧，比如说就昨日涨停的，对吧？那昨天涨停的像高乐啊这种，这是智能制造的啊，也算它也算是个智能机器，对吧？也摆了，对吧？主要就是跟这个有关系。还有这个智能制造的华亚啊，这位置比较低，对吧？反正就是连板的一些高标的东西，像这种高标的东西，就今天主要就是受这个攀钢访钛的这个影响啊，就比较好。然后保明，对吧？保明，然后那个什么陆畅，对吧？陆畅是智能驾驶啊，这些都还行吧，都还行，反正。那么明天就是到了明天这个时候，就是你只要有分化啊，只要有分化，那就整个来讲可能情绪方面又会变得差一点。明天我们主要就看一下今天的板块，明天我们主要看一下就今天调整的。一般来讲，如果明天市场板块要切换，那么这两天调整的医药，对吧？医药这两天已经调了三天了，没看错的话，医药这个包括旅游，对吧？旅游也调了好几天了啊，旅游也调了三天了，医药、旅游，然后还有什么？白酒、食品肯定会有一个上来，白酒跟食品肯定有一个上来，白酒也三天了，对吧？食品饮料啊也三天了，所以明天来讲，今天跌的，明天有可能会切换，对吧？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半导体，半导体给我的感觉还是可以偏强的啊，比较强的。所以半导体现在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呢？我重点讲一下半导体啊，半导体现在最大的问题是还没有摆脱这种海外的这种卡脖子的阴影吧，只能这么说，它是一个比较漫长的过程。那么如果我们抛开说这种基本面的东西我们不谈的话，那最重要的是什么呢？就是半导体板块在这个地方它还需要震荡，就是时间还不够，就是它想成为，比如说不能说成为，它想承接新能源赛道出来的资金，对吧？比如承接一个比较好的赛道资金，甚至说有个比较好的环境，我觉得这个环境可能要我不知道应该怎么说好啊。大家会发现一个问题，就是如果真的美股那边承压了，反而中美的关系会变得稍微友好一点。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个问题？就老美那边通胀很厉害啦，这股票也不好啦，不要跌了，反而你会去发现，大家的关系稍微缓和一点，那半导体板块就是只要出现这种信号，半导体板块就能走上去。所以如果我们从周线的角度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角度，对吧？周线的角度上来说，现在这个平台的压力依然很大，就这个平台的压力还是很大的，它需要点时间在这里消化啊，要在这里消化。那如果你看月线呢啊，你看月线呢，月线也是一样的，对吧？月线也就正好打到这个，你看到吧？正好打到这个大阴线，就是这根阴包阳的啊，对，阴包阳的阴线的这个底部，所以这个地方它也需要夯实一下吧？我觉得夯实一下再上去，二分之一的位置收了，它就能上了，对吧？就现在来讲，我觉得半导体板块我倒不看空啊，我不看空，我倒觉得是这个地方可能是它是有个反复，就是有个反复，因为相对来说走的不算弱。啊，走的也不算弱。然后还有一个呢，就是半导体板块这里不是有根阳线吗？这根放量阳线的底边，大家可以当做一个短期的角落，只要在这里面都不算弱，就整个半导体板块不算弱。然后我们说一下个股啊，半导体个股其实还是在于几个我说的方向，一个是跟汽车芯片有关系的，另外一个就是跟国产这个材料跟设备替代有关系的，对吧？比如说昨天涨得比较好的那个叫中微公司，对吧？中微公司啊，它就是今年
订单非常的超预期啊，订单很超预期。那么因为7月22号有解禁，所以最好呢等到解禁的时候过了以后我们再考虑啊。所以这跟所谓的跳空上涨的就这跟跳空上涨的K 线放量的，只要不被吃掉，那后面应该是正当向上，对吧？这个是从业绩层面上。还有呢就是大家会发现，就是我跟大家讲的，就是华为的，对吧？就是华为的投资的半导体企业还是表现非常好的，好，非常好的，大家可以看一下，今天涨得好的又是这几个汽车芯片，长光华星创新，快要创新高了，对吧？长光华星这是跟汽车这个半导体关的汽车芯片，然后斯特威，对吧？斯特威今天也是涨的，纳新威啊，创新高，底部上来快翻倍了。然后什么激光雷达的聚光科技，这是国家大基金投资的，今天又创了新高，拓金科技昨天就创新高，对吧？前段时间涨得比较好的是什么呢？前段时间涨得比较好的是那个天越先进，对吧？也涨的啊。然后像这个宏威科技，对吧？最近底部上来也还行啊。那么大基金的这个还有一些就是跟这个华为投资的，跟汽车半导体相关的都可以，其实非常不错。然后材料端这块最近在推的是安吉科技啊。哎，安吉科技在哪里？那材料端最近在推的是安吉科技，这是机构在推的，但是我个人比较看好的，跟大家讲过了，一个是江华为，对吧？还有一个是江丰电子啊，大家可以看江丰电子基本上是收回来了啊，两天就收回来了，所以它没有这波下跌等于没什么伤害，又收回去了。那么半导体这块就是跟消费电子相关的半导体板块，暂时肯定是跑不过跟汽车芯片相关的半导体板块的个股的，所以这个里面它要大家区分一下，对吧？然后有华为加持的，又是跟汽车相关的，肯定是相对好一点啊。这个就是你在选股的时候你要很清楚，就是板块是板块，对吧？板块强弱当然跟个股强弱也有关系。那反过来说，板块如果它即使是一个震荡，那么你的个股选择就很重要，你选对的个股肯定是能够让你有很好的收益，对吧？然后说一下这个，昨天有一只，看一下吧，那个叫什么股票？然后看一下吧，我叫什么名字忘记了。好，这个叫东贝集团，对吧？是昨天的一字板，昨天是打了一个一字板嘛，一字板就是它业绩大增，对吧？今天呢走势不是很好，冲高以后回落。那么因为从这个股票的这个就是位置来讲，我觉得挺好的，市值也不大，所以这个股票其实可以去做，这叫净利润，这个我只要不补掉，我认为后面是应该涨的啊。那么后面大家可以逢低去关注一下，因为盘子也不是很大，对吧？所以就是后面能够给到一个比较好的舒服的位置嘛，对吧？那应该这么说吧，反正往下调只要不补缺口止跌就应该可以，因为这个地方呢你止损的风险没多少，对吧？止损就是把这个跌掉嘛，这根涨停跌掉嘛，就止损。如果说这就是止损的风险，可能不超过十个点吧，对吧？那往上的话呢，那就肯定是要可能就超过十个点了，对吧？20个点、30个点，所以这个呢就是盈亏比还能看啊，这个跟大家说一下，好吧？然后这个医药啊、消费啊这些东西，对吧？包括旅游啊，那连续调整了三根阴线了，我觉得可以慢慢的吸起来啊，就整体风险不大，因为即使后面指数真的还要跌。那他们先跌的就有点像这个汽车先跌的嘛，所以今天反弹的很厉害。那这两天比如说医药啊、消费啊也连续跌了三天了，对吧？那有些包括这个医疗服务的个股，对吧？也调了三天了。那么反正有两种做法嘛，一种就是止跌，你进场
第二种就是明显的就跌不动了，就是第一个成交量小了，第二个下跌的幅度很有限，比如说量能减少了，又跌了只有零点几了，那就可以了，对吧？至少短期差价也好啊，这个或者说短线的这个机会就会增加的比较多。那今天大涨的新能源赛道不建议碰，明天就不建议要去追了，因为你追的结果有可能会像今天的智能制造，好吧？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内容就这么多啊。